今天挖的这根人参虽然形状很奇怪，但是须毛很漂亮，用了5个半小时。开始展示吧。好，首先保护好了脚和腿，2层护腕，加一个大靴子。你这够抗热啊！3层保暖。可以。还有就是1瓶水。长筒袜改的冰袖。口味够重。箱子、大枪头、铲子和剪子，杀虫剂，蚊子太多。行不？行，成了专业探险者了。防患于未然。带上这个，夏天可乐不能少。这是我在抖音商城秒杀频道囤的百事可乐，好喝又解渴，小瓶携带方便，官方限量补贴，这么多不到9块9。点商城进入秒杀频道或点评论区领取9块9省钱攻略，刷到视频的粉丝有福了，链接再有就有机会抢，限时限量省钱攻略，我不告诉别人，大家点进我的评论区就直接抄作业吧。今天是2年以来第一次真正意义上的一个人上山，连狗都没带的这种，加油！偶遇了几只白色大蘑菇，但是不知道是什么品种。为了避免躺板板，咱们就不动这个白伞伞了。挺漂亮吧？一窝开会的蝴蝶，10来个。这又是什么情况呀？密密麻麻的，满身尽带黄金甲呀，依然不认识啊！给取个性感的名字，就叫它图丁菇吧，看长得像不像图丁帽？这一小块是传说中的灵芝吗？边上是红的，最外边是白的，收了再说。哎呦，还挺硬。嘿，收了。这块的细心好多呀，你看，这儿，还有这儿，还有那儿也是。咱还是先找棒槌吧，把时间放在刀刃上。上山3个小时零20分钟，终于看见一个，还好没放弃。这是一个4皮叶，但是这个不知道怎么掉了。自己一个人上山也要喊棒槌，4皮叶，仪式感得有啊。这种子掉了一大半了，还剩了几个？1、2、3、4个。还剩了4个，还有一个指路的，这个是指路的，这个杆还挺粗，不知道是个下边怎么样。先把种子给收了，这种子红了就是好看啊。又掉了一个，还剩3个，掉哪儿了？待会儿把这3个给埋上。这边这几个种子应该是让鸟给吃了，在地上就找了一个。看看这个，好松啊！这个哟，完了，有耗子洞。你看，哟，去那边了，这耗子洞去那边了。哦，这个参是往里边长的，往那边长的，耗子洞是去那边的，应该没事。哇，有芽苞了，看了吗？长出芽苞来了，看一下芦头怎么样吧。哇，芦头不短啊，看了吗？从这儿往下去了。哇，2手的。看一下啊，这土清理的差不多了，这个体很灵，拐着弯往上长的，身体正好被这个树根横着给别住，像安全带一样，给它剪断。看了吗？哎呀，这还有一个，看了吗？这儿有一个钉，去那边，这根儿去的里边，把杆儿给掐断。
4匹叶，发财了，富贵儿。这个还是得俩手的，一个手，还有一个往下长的，这个丁须是往下长的，看了吗？这个往上，根儿也是往上。千小心万小心，须毛还是断了一个，现在就还一根主须没出来。哇，这还挺长啊，这个主须又分了2根，一根往那边去，一根往这边去。哇，出来了，看一下。哇，这个去了拐弯了，这家伙好像还有点锈。这年头还行，下边是确实有锈啊，你看黄色的，下边有2指的圆颅，上面还有对花板，像小天鹅似的。把这颗种子再给它埋到这个坑里边，看看还能不能长。多弄点土，到时候芦头长得长。这样，把土往上一配。OK， 这块儿快到了窝子上边，附近没有青苔，也没有蕨类，只能找点草叶子、树叶子裹吧了。往这一放。给保着先，这次用的这种小盒比较轻便，把这3个种子给安排在树下边。哎，看看以后谁能得利吧，谁找着算谁的。这么大的9叶草可实属不好碰，看杆儿就这么粗，棒槌不够，9叶草凑。哎，奈何我学艺不精。这么多的植物都不认识，这个，还有这是啥呀？多漂亮，小叶子长得。还有这个，还有这个，看，种类丰富啊。今天挖的这根人参，虽然形状很奇怪，但是须毛很漂亮。用了5个半小时，不是很累，但是太热了，山上也很热。回家。看这家伙挺漂亮吧？还收获了点9叶草，一个小灵芝。人到中年不得已，塑料瓶子泡枸杞。